看 GR Review， 我是你的主持人 Jill。 今天我要为大家荣誉的分享就是这一个 Land Rover Defender， 它就是警察版的 Land Rover Defender。警察版的，因为它是外国的车子，我想要的这些最酷的，而且我想讲最酷的地方就是待会我就要讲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再看一下这一个 Land Rover Defender 警察版的前面有一个 Land Rover 的 logo， 跟这里有一个 Land Rover 的，上面有一个警察车 Siren。是啊，它旁边也是，这里写着 police， 然后这里有一个很美的 logo， 那个 RNZ， 然后而且这一个车门可以打开，然后里面很多个 system 在里面，非常的美。是啊，后面也自己写着 defender， 然后有 Land Rover 的 logo， 这里是 defender， 然后这里是写着。Land Rover， 就是它旁边，旁边也是有很美的 logo， 跟自己写个 police， 而且它的车门是可以打开，而里面也是很美的 car system。再回来前面。车底可以看到 RNZ 写定，然后自己写的 Land Rover Defender。OK， 现在说最酷的地方了。如果你一旦拉，它就是自己自动走了。那就是 subscribe 我的 video 的，那请你们 subscribe 我的 video 了，拜拜。